你是不是也曾陷入这样的误区，盲目依赖水位变化、盘口升降来猜测庄家意图，或是迷信所谓的大热必死，却忽略了更深层次的数据逻辑？实际上，亚盘研究远不止这些表面的分析方法。今天，我将带你打破传统思维，结合一款强大的足球预测工具，助你真正开启亚盘之门，成为投注领域的赢家。许多玩家习惯于根据临场水位变化或盘口升降来判断比赛走势，甚至依赖欧亚转换和历史盘口进行推测。然而，这些方法往往只是触及皮毛，并不能揭示比赛的真实面貌。要真正洞悉庄家的意图，必须结合更加深入的数据分析。这款足球预测工具能够从海量数据中提炼关键信息，为你提供精准的比赛预测结果。其特有的提醒赛事功能，确保你的每一步操作都能精确无误，不再因滑单而错失良机。大热必死是不少玩家心中的信条，但事实上，热门球队并不一定就会输球。单纯依靠水位下降或升盘来判断热门赛事的结果，往往会错过真正的机会。通过实时监控盘口变化，结合球队状态、历史数据和赛前情报，这款预测工具能够理性评估热门赛事的实际胜算。无论是强队稳胜还是冷门逆袭，它都能为你提供科学的参考，帮助你在复杂多变的比赛中找到正确的方向。虽然临场指数的变化非常重要，但仅仅依赖它们来做决定很容易导致误判。庄家的操作手法多样且复杂，单纯依靠临场水位或盘口变化难以做出准确的判断。这款预测工具不仅能实时监控临场数据，还能通过复杂的算法分析背后隐藏的逻辑，为用户提供精准的预警信息。它能帮你捕捉到最关键的信息，让你在关键时刻做出最明智的选择。在投注过程中，最让人懊恼的莫过于因为赛事被滑单而错失良机。这款预测工具的提醒赛事不会被滑单功能，彻底解决了这一问题，确保你关注的每一场比赛都能顺利执行，使你的每一次投注都更有保障。不论是高概率破蛋提醒，还是冷门赛事预警，它都能为你提供稳定的支持，助力你长期获利。亚盘研究并非一朝一夕之事，而是需要深入的数据分析和科学的工具支持。这款足球预测工具凭借其先进的算法和精准的提醒功能，为你提供了全新的研究视角。无论你是新手还是资深玩家，它都能帮助你突破传统思维，用科技的力量在亚盘研究中脱颖而出。别再被表象所迷惑，立即体验这款神器，开启属于你的胜利之旅。让我们一起用数据说话，用科技赢得未来。